神的恩召，神在黄昏，9月26日傍晚，神向他的儿女吐露心意。暴风逞怒，你们与我同住，就不一定需要有话语了，你们自会明白我的旨意。真正的需要乃是你们的感受性要敏锐，这感受性系出于你们的自律，自律能使灵性进步，进到一种更高的生命层次里。在这种属灵生活的境界里，你们会意识到我的旨意，你们是与我合一的。为了得着基督，你们真的可以把万事都看作有损的。我愿你们学习过一种被神保护、蒙神引导的生活，就不会闲懒不结果子，或到处乱冲乱撞了。风暴可能会咆哮，艰难可能会紧迫你们，但你们要知道，那都害不到你们，你们很安全，且蒙保护和引导。